这2匹羊都已经把它们一起放了2天了，融不到一块，各吃各的，连狗子都迷惑了。你到底要跑到哪里去？我懒得跟了。哎呀，这是一只妈妈不管、妈妈不爱、大部队不管的小羊。此刻，它正脱离它妈妈的怀抱，以及大部队正在进行偷吃行为。看着它这么小的个子，我也不想管它了，就随便它偷吃吧。转个身都快点，差点要摔倒。小别致还挺东西，吃的还挺快。他妈妈直接去那个里面了。不要这么容易就想放弃，就像我说的，追不来的梦想我根本不值得了。要是都像这三只一样，知道吃这个地旁边的，那就省事多了，我看。然而并不是，那一群还在上面虎视眈眈，他们要从那个地方下来的，稍微一不注意他们就下来了。够的，下班。老油条当中的大爹已经被我先赶回去了，他吃饱了在那里乱带队，就把他提前赶回去了。不然这家伙捣乱。这批新的羊现在每天都基本上吃的肚子变得跟个气球一样。你看这一只，最后这一只，这个气球肚子真的跟气球一样，我都感觉快要爆了。回家。晚饭前的训练又开始了。但是到胖归胖，敏捷度还是可以的。绿眼睛，怎么个事儿？还要放一波哨是吧？啊，要回去吃东西了，这家伙都回去了。今日刚好有空闲，这是因为一切这边做反了。到6点，50人才在，领导天尊。没想到时间这么快，就能上小区了。我在这凤凰镇上下封印，到来非常非常看。这凤凰，拿着非常好。很幸运，可是我想起来，就连我自己都瞧不起自己。你是我的剧作家，第17弟子，你是出来让我重新上线，我是何德呢？为了你再进一点，再帮你添热的水。如果我再进一层，这个字符别了，怎么放在这种钻石？会不会是变成一钻？
与我在一起。